大家好，今天是我们2024年龙年的最后一天，也是准备要进到蛇年的除夕。今天我们准备了一个 Sora 给各位看到 ChatGPT 在破版的 Sora 它可以直接产出这样的一个影片，而这个影片呢在非常非常简单的一个 ChatGPT 给你的 prompt 就可以直接产出。这个时间用了大概不到2分钟就可以搞定。你跟他讲 A Chinese New Year for Snack Year, transform a high-rise multiple durians, make a prompt for it to generate videos for Sora。 你看他就给你这个内容，而我这样子做完之后呢，当我把它丢到 Sora 里头去，你看它就得到这样的结果，而还不是一个而已。各位你可以看到，当我这样做的时候，它所产出的就像这样的一个影片，并且像这样的一个影片，你可以看到这个影片非常有趣。我其实并没有做太多事情，我想要做的事就是透过 AI 去帮助我们去产出一个可能可以发展的内容，而这个内容呢，可以让我们去做一些不同的体验。而当你得到一个比较不错的结果，譬如说像这个是我们觉得还不错，有蛇形的变动，然后再得到这样的结果，譬如说你看，这是我觉得比较有趣的，你看像 Snack 一样在外观，而且它的这个画质相当逼真。不过在这个阶段我们只用了这个是在比较低画素的，所以在后期呢，我再把它用到更高画素一点，可以看到这个的 render 它就有更多这种反射的状况，是非常有趣的状态。今天除了跟各位分享这个之外，我还想跟各位分享什么？在这个部分，各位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呢，你可以看到一个内容你没看过的，非常有趣。各位看这张图，你有没有看到一个内容啊？这是什么？这是什么？来，今年是2025年，我们透过很简单的一个 building 直接产出这个内容，而这个内容呢，其实它的原来画面也不过是什么一回事，你知道？它原来的画面就这样子而已，就是这样的图。各位对照一下，它就是这样一张图，而这张图所对照过来的就是像这样的内容。这怎么做到的？这是用我觉得非常好用的 RenAI Pour 这个东西去处理的。而这两个东西搭配我们在用 Revit 里面都非常的简单。当然你用什么软体都可以，可是透过这件事情去组合的时候，我觉得相当有趣它可以得到非常多不同的成果。所以在这个准备过年之前跟各位聚一聚那也跟各位分享一下我最近发现比较有趣的心得。好，那我们来开始这怎么处理的各位看到这边是个简单的影片。那这个呢，因为在这里面呢，当然今年是2025年，我们已经到了2025年，我们准备要给它一个蛇年的变动。那我透过这个东西呢，我给它用一个非常厚的后墙，这是一个非常厚的后墙。我把它模拟成建筑物的厚度所以我特意把它弄成1200公分的厚度，当然没有到很厚，可是透过这个内容呢，我给它 3D 视图，我就可以给它一个透视角，而这个透视角呢，只需要从我们的 3D 视图的相机这边去抓取，譬如说我今天想抓取这样的状况也是可以的，我抓取这样的状态，然后我将它拉开拉宽。那我们要做的事情很单纯因为我们想要去从下面角度看到上面嘛，所以我开启这样的角度之后，我给它一个这个线架构，你可以看到它就出现这个角度了。那你看其实它有点反过来因为我们是2025嘛，所以它现在变5052了。那我们把它反过来之后，其实从上视角跟下视角是不太相同的，所以各位可以看到，我如果将这张视角呢转到后头去，你反过来看，反而发生的结果就不一样。我们由后往下看一下，好，所以这张图你看这样子变成2505了不太一样。所以如果你真的想要让它变成是透视角看得到的话，那有趣，你就要去调整一下。所以可以这样调整的比如说你看我在这个地方呢，我将这个地方把它转换一下，各位看我直接将它做 mirror 动作。好，然后我将这个前面的删掉，我们再回去看看刚刚的这个结果。好，看一下刚刚的视图一样是在这个角度来看一下有没有出现了2025，非常有趣，对不对？其实这个就是透过镜像的反射而已。那我刚刚给各位看的影片并没有把这个事做出来，我现在就要透过这件事把它给做出来。好，那因为它是一个非常非常直观的这个内容，所以我现在把它绘出一下，绘出成影像。好，那这个影像呢，我们就抓到我们要的位置那这个是另外的透视角。好，那走完这个结果之后，我现在进到 RenAI那这个影片呢，大家知道一下，它其实就是 RenAI， 很好玩。那我刚刚测试了很多种内容，但我现在想要测试另外一个，在这边呢，我把这个内容把它抓起来，然后在这里面我给它一个新的 job，
而这个 job 呢，你看到我这边做的几个内容嘛哈，这个内容呢，其实在我们刚导出的这个状态其实是有的。那我现在准备要给它一个透视角，所以刚刚的透视角很重要啊，我必须要把它输出出来，还没有输出完哦，按确定。好，那这个呢，这个影片就可以叫出来了。来，刚刚我们才叫出来的这个照片，把它丢进来。好 ，perfect， 这个画面就出来了。那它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说，因为我现在想要讲它是一个透视角嘛，我只要给它一个名称就可以了。但是很好玩的地方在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要给它一个reference。那 reference 我把它导入一个进来。这 reference 其实是有我们可以做的一个状态呢，就是我们找了一些案例，而这个案例是我们想要谈的，比较接近我们想要做的这个过程的内容。所以我们找几个案例哈，比如说这边有几个案例。那我觉得这个案例不错，我个人觉得今年这个 Pantone 色很好玩啊，这是一个有点像咖啡的颜色一样，这是我们的 Pantone 色，今年的 Pantone 色，所以我特别找了一个这个内容。那这个内容呢，我先把它拿来这边做参考。我现在直接让它 generate， 你等它一下，等它一下。我刚刚其实在测试另外一个角度的时候，应该可以看到啊，你看这已经有不同角度了，有没有？它是没有反向过来的，它在非常简单的画面之下就可以得到像这个比较有趣的一个画面，它其实看得到顶部的，而这个顶部呢，你给它一个线架构就好。重点是要给它对的线架构，像这个透视角，你如果给它不对的参考图说是没有效果的。那我们来看，刚刚我们才在讲而已，它现在正在生成了，而这个生成的回去的状态，我们回来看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呢，如果你想要给它产生一些更多的配景配色，你是可以帮忙的哈。那我们当然再把这个命名一下。好，那我们在这个刚刚这个角度的状态之下，让它去生成完之后，它就会产生下一个效果。但这个效果呢，会怎么样我们不知道，因为你要给它对的 prompt。所以这边在找 prompt 的时候，其实各位要记得哦，你如果今天有想要找 prompt， 你可能要去找一些案例嘛。那这个案例当然有非常非常多种可能，你可以去 try。那我们刚刚在做的方法，其实就像这样子，我们给它一个内容，我相信大家都还是一样用这个软体啊 ，Pinterest， 但是它可以得到非常非常多好看、直观的一个参考的画面。透过这个参考画面，其实我们就可以直接导入进去到我们要的位置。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也觉得相当有趣的地方就是在于 Sora 啊 ，Sora 怎么处理的啊？其实刚刚应该已经有发现，我在测试 Sora 的时候得到一个很好玩的结果。等一下，给各位看一下这个画面在这个地方。我们透过 ChatGPT 先帮我们产出我要的这个内容，然后给它几段，产出完之后我进到 Sora， 好，我们进来这边哈，各位看，我进到这个地方来之后，我可以得到一个比较快速的成果，就是我直接将我刚刚要的这个内容，譬如说这第二段，我把它导入进来。你把它导入进来之后，给它一个比较高的画质，不用太高啊，但是我觉得差不多可以10秒钟，它可以变2段1段，然后我们直接把它丢出去。丢完之后，你看一下它会发生什么事。大概再过不到多少的时间，它就会产出了。那我们现在回来看看刚刚的内容。刚刚呢，我们做了另外一段，就是我们想要谈这个 Rain Air Pour 这个内容，在这个地方，我们把它叫进来。各位看，你看这个画面直接产出，而这个其实比刚刚我们做的那个更有趣，因为它其实是直接看到我们要谈的2025年的这个几个字，而这个几个字呢，它甚至可以去辅助到后头。那对于今天这个画面呢，我看起来这个画面是相当有趣的哈，我可能把这个载下来，这更适合我想要跟各位分享的这个内容，就是今年12年的2025年。这个影片不会很久，但是也希望各位可以看到 AI 它真正在发展的一个潜力。透过非常简单的前导，它就可以得到非常不一样的这个发展，而这个发展呢，会得到很多不同的成果。来看一下我们刚刚说的这个影片出现什么结果了啊？你看我在讲的过程当中，并没有多少秒啊，它就已经产出了一次又一次的影片。看到这一段，我们如果可以拿它当潜力，就是我给它一个2025的这个影片，现在开始会叫人家不可以用别人的东西了。好，你看他现在弄的这个就比较夸张一点，但是我现在要给他我们的这个影片，
我们刚刚给的这个画面呢，是我们自己做的，所以自己做的这个画面我就比较不担心了。我先把它载进来一下。来，我先把刚刚的画面载进来。这个是画面在这个地方，先到我们刚刚这个地方去把它叫进来。好，先download一下。好，丢进来之后，你一样跟他讲刚刚我们要的这个内容，也就是说，我们透过它去长了一个很简单的 building 的画面，然后让它长。当然这个东西不太一样啊，所以我其实觉得不要太复杂啊，这样就好了。好，让它去长2个，我们再等一下它会发生什么事。好，当然刚刚那个画面我们还是可以欣赏一下哈，我们透过它给它文字而已，它所长出来的内容产生了什么事情，其实它是非常有趣的。它当然，我觉得传统建筑物，你跟他讲这个是 modern building 的，他还这样做就不对了。所以我们刚刚这个是我觉得这比较好看的，效果也比较好的。那但其实，在我们做了很多测试的状况之下，其实是给它图片，它还能长，也会非常有趣。所以我们来继续看一下它会发生什么事情。好，那最后呢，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也希望跟各位再分享一下 Brain AI 它在做这个不同的一些状态哈。因为在这个画面里头呢，它其实可能做的事还非常多，还不单纯只是这么一点点而已。找一下这个，好，除了这个之外，你看呢，我还可以给它 edit， 还可以继续做它的变化。譬如说我想要给它一个人车数，是可以在里面做处理的啊。那你看我现在 select and modify， 然后开始分析。那我当然是希望它有一些什么不同的背景嘛。假设我今天想要它是夜景，好，那我可以直接把它转换成夜景，但是在那之前呢，我还可以做点别的事情啊。譬如说我想要给它这边出现比较多的植物，多一点啊，多一点。好，那我就这样结束，我只做这一区，其他的不做了。然后我跟他讲，这个是这个 trees。好，就这样。那你让它去生产出几个内容，它等一下下面这一个区块，它就会找出这个它相对应我们想要跟它做的事情。那除了这个之外呢，我们继续看一下刚刚的影片啊，看影片生成怎么样了。好，来各位看，我们刚刚丢进来的影片，你给它一个画面啊，它会做出一些很有趣的状态了。我不知道它怎么去产出的，它把我们的画面当成一个底轴去发展了。所以有些时候，如果你不知道怎么样 Sora AI 的时候，有时候要小心，因为其实我在用它的时候，我也碰了很多壁啊，并不是说我给它一个效果，它就完全可以长出来，它会长出你想都想不到的结果。就你给它案例的，它还是可以乱跑。所以其实，在用影片的话，我还是会用 Runway AI， 有时候去跑一下，它会效果比较好。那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我们在做这个影片的时候，曾经也做过像这样的结果啊，它可以给我一个底图，然后长出一个效果来，得到像这样的成果是好的。那当然，我们也可以透过它去做出像这样的影片，手绘感，然后人在里面走路，然后产出一个可以走来走去的状态。这是我们觉得好玩的地方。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得到不同的成果，其实是 AI 在这个阶段很有趣的一个发展。好，那因为我们刚刚所做的这个事情都值得跟各位分享一下，所以可以看到从这一段长出这个内容的转换。每一张图都是根据刚刚我们在 Ruby 产出的这个底图得到的结果。好，那你看，刚刚我们跟他讲这个底图是什么，然后开始产出一些下面的这个内容了。他把一些底景也把它填进去了。好 ，OK， 那这边跟大家分享到这里，那也很高兴可以跟大家分享这个内容哈，也祝各位新年快乐。